说娱乐圈长得帅而且演技一流的男演员，我们会想到鹿晗、吴亦凡、胡歌、霍建华、阮经天等等。今天要说的这个人，他帅了一辈子，曾比成龙还红，独宠宝妻31年，可惜一生无子。他就是周润发。周润发1955年5月8日出生于中国香港。身为演员出身的周润发，从出道就得到了导演的重点培养，再加上他那成熟稳重帅气的外表，周润发可以说是娱乐圈的男神，他的粉丝更是遍及男女老少，没有不喜欢他的。周润发至今从影44年，不仅在香港演艺圈风生水起，在国际上也是小有名气。他曾先后主演了《上海滩》《赌神》《卧虎藏龙》《英雄本色》《监狱风云》《让子弹飞》《澳门风云》《满城尽带黄金甲》等经典影视作品，并多次获得影帝称号。他把他的一生都奉献给了演艺事业。戏中的周润发豪爽潇洒，他在戏外可是温柔的男子。当年他和老婆陈慧莲一见钟情，这个被他隐藏了整整31年的老婆周润发很少带她露面。陈慧莲虽然长相一言难尽，但却非常的贤惠。两人结婚31年，虽然没有生儿育女，但两口子感情非常和睦。如今63岁的周润发已经无戏可演，最近发哥带着老婆现身机场，虽然两人年龄不小，但穿着还是非常时尚。